谢东京国际基督教会愿意租借给这个中华展望这个场地，让我们能够在这个东京，在这个地方来举办这个神学讲座，以及今天晚上的这个特别的公开的讲座。那么我们在今天晚上的这个特别公开讲座，我们要请李宏玉牧师来为我们来做一个开会的祷告。让我们将低头祷告。天父上帝，我们赞美你，赞美你再一次的聚集我们在这里。主，你借着你的儿子耶稣基督，让我们每一个人因着他，我们再一次的能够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我们遇见了你。主，我们在我们的人生当中被你更新。主啊，你让我们每一个人，虽然我们后来都知道我们是一个没有盼望的人，我们是一个满了得罪你的恶行的人，然而你却爱我们。主啊，让我们能够得到你自己的恩典，使我们这些人都没有什么值得夸口的，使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我们只能服服的敬拜你，因为因着你的爱，我们才有了盼望，因着有这个盼望，我们才能够天天在这里，主，我们活在这个世上，做一个盼望你再来的人。主啊，我们晚上要再一次的有机会听见你的话，主，我也感谢你，让我们今天这一天，我们都能够分别出来归给你。主啊，让我们能够在教会当中，我们服侍你，在教会当中敬拜赞美，听见你的话。主啊，今天晚上我们再一次的要听见你的话。主啊，愿你的话来到我的心里，就像是你在祷告里面所说的，主啊，这些真理好像水一样洗净我们的心。我们再次的把晚上的聚会仰望在你的手中，林慈欣牧师在我们手里，主啊，让他再一次的向我们分享你的话，主啊，以至于我们能够让你的话在我们心中发出亮光，主啊，使我们这些人，我们的心都能够通达，不再继续的走弯曲的道路，继续的靠着你的话，让我们更多的活在你的面前，使我们所行的路上真的有你的话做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主啊，晚上我们将这个时间都仰望你手中，主啊，也把每一位来到你面前的都仰望在你的手里。主啊，让我们的心能够听着你的话，主，我们再一次的被你苏醒过来，主啊，能够走正直的路。主，谢谢你，我们将祷告感谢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那么我今晚上林牧师他是要从清教徒的与神的交通来让我们能够认识这件事情。那么我们上次的这个神学讲座是那个清教徒的近期的追寻，那么讲义呢有剩下应该有三本，就是我们有三本，所以如果弟兄姐妹们你们愿意在这里买这个讲义的待会儿我们在外面有摆你们可以在到外面来买，然后我们有带了也有准备了一些 CD， 弟兄姐妹们你在待会儿都可以到外面来看一下。好，那么要请林牧师。今天我们这一个比较简短的讲座呢，是讲一个专门比较狭窄的一个题目，就是约翰·欧文 John Owen O-W-E-N 这位清教徒全盛期清教徒的近前跟神学到了成熟的时期的当时的最伟大的神学家，至少是最伟大之一John Owen。 他事实上呢是很多产的，他的著作这样子，看我的手这么多，24本，密密麻麻的24本。不过呢，我们今天只讲一小部分，就是他
论与神交通 John Owen on Communion with God。 我们在不同的课程都表达过一个原则，就是呢，两千年来自从主耶稣基督死复活到今天呢，历代的信徒都很愿意更亲近神，更直接的，更真的经历主耶稣基督，经历神的爱。不过呢，又有很多时候呢，历代的圣徒又走错路，走极端。从宗教改革加尔文开始，到了第二代的宗教改革，也就是清教徒。加尔文是1509到1564，清教徒的年代 大概是1558到1710。从加尔文到清教徒到1710这段时间呢，这些的牧者们他们所想的祷告里面所表达的啊，所讲的讲章，然后他们讲到呢很清楚知道下面的信徒就会做笔记的，所以呢他们的讲章很快就成为书，他们所想的所写的啊，所讲的呢可以说是我们属灵生命就与神交通的一些的矿泉水。因为事实上我们华人教会 所吸收的属灵的营养呢，大部分是后来的18特别19世纪的。我常常说后来呢 那些灵修 的书呢，就像果汁很好喝，再来是汽水好喝但是不太有益，再来是 Red Bull Energy Drink 就有害的。假如清教徒的写作有好像矿泉水有什么杂质的话，那些杂质是对我们有好处的啊 Mineral water。 那清教徒有这么长的一段的历史，不过呢 John Owen 这一位神学家跟牧师呢，他绝对不仅仅是一位劝勉人过敬虔生活的牧者，他是这个也不仅仅是那个。他1616年出生啊，他14岁就进大学，19岁就拿硕士学位。然后呢，总的来说，他曾有一段比较长的时间，1651到1660呢，做牛津大学的Christ College Dean， 就是其中一间学院的主任。很快的，第二年1652年呢，就被委任为 The Vice Chancellor of Oxford University， 整个牛津大学的副校长。那在这段时间呢，刚才我说他是12岁就进大学。所以他每个星期主日在 Christ Church 教堂讲道，还有平常他辅导这些大学生，当时的大学生就好像他一样12、13岁就可以进大学的，所以他面对的是少年男子所面对的试探、诱惑、情绪等等。所以他特别有一个辅导师，他的同事们呢会取笑，这么做的这么高的副校长怎么再来搞一个辅导师呢 ？Scruple shot， 你们太严谨了啊！所以他会被别人取笑啊，他没有那种的堂堂皇皇做啊。英国就有两间大学嘛 ，Oxford and Cambridge， 做到副校长那种的大人的那种的风度啊，穿衣服就穿得很平民化啊，也愿意跟一些小很小的大学生来做辅导。不过呢，他的神学呢是至少面向好几方面。一方面，他是强调三位一体的教义，意思就是说呢，他的三位一体的教义呢就跟尼西亚信经跟加克顿一样。不过呢，他用来作为他整个神学的架构。第二，他绝对是强调唯独恩典的 anti-pelagianism， 就是他绝对是要抗衡任何有以人为功劳的取向 的神学的。因此呢，在三位一体这方面呢，他是特别的批判苏西尼派 Socinianism， 在唯独恩典方面他特别的是批判阿米念主义。那这些呢就告诉我们呢，他不仅仅是一个敬虔的牧者，他是神学家。不止如此，他是哲学家， 在文科方面呢他的兴趣是很广的。那我要说的就是呢，你看到这种的属灵伟人呢， 他一方面他的聪明智慧世上的学问是非常的卓越的，但是同时的心是非常的谦卑火热爱神。第三，他看透了人心灵的罪和各种的诱惑，
啊，各种的试探，就是一个人基督徒的心里面所以面对怎么样的罪和试探啊。学术谦卑在神的面前，看穿基督徒心灵的需要，所以他整个的与神的交通 Communion with God 这个主题呢，是以三位一体真神做架构的。我们一般一想到灵修，想到亲近主呢，我们不会马上就想到三位一体，这个是多位神学家都说是他的很巨大的贡献之一。好，当你听完了这一个多小时之后，你说：“哎呦，林牧师，你讲了这么多，讲来讲去，讲来讲去，就是老生常谈嘛。”啊，又是讲亲近主。好，假如你听了这么多，下面啊一个多小时之后，你说：“哦，就是古旧的福音，亲近主就好了。”那你就听对了。假如你听到一些奇奇怪怪的神学理论，才不对。明白吗？清教徒他们的智慧就是他可以把神学讲得很完备很丰富，但是不离开一个重点，神亲近他，与他交通。那我再说 John Owen 的思想不单单是与神交通这么少的，他写了这么多，24本，至少我们所知道有24本、okay? 我们只是抽一个主题。好，我们今天所讲的来源的那个材料呢，是来自 J.I. Packer A Quest for Godliness Chapter 12，是巴克写《清教徒的敬虔追寻》这本书里面的第12章。巴克至少写了2章或者三部分是讲约翰·欧文的。那巴克说呢，为什么对约翰·欧文，也是对所有的清教徒，亲近神与他交通 Communion with God 是那么重要的呢？巴克提出好几个理由，我们只讲一两个而已。我列出来，因为清教徒很注重人，所以与神交通很重要。我的意思，他很注重人论，关于人的神学、人的真理。第二，清教徒整个的对圣经的理解，就是说要开启圣经那条钥匙，就是恩典之约 （Covenant of Grace）。所以与神交通很重要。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整个恩典之约，也就是说整本圣经的救赎计划，除了创世纪第一、第二章以外，第三章一直到末了是恩典之约的历史啊。整个恩典之约呢，神就是要拯救他的选民，要他们亲近他啊。神要与他的子民有亲密的交通。第三，因为清教徒很注重基督论，所以呢，与神交通很重要。第四，因为清教徒他们特别是注重英国的教会在敬拜神、在崇拜方面。要纯正，要合乎圣经，所以当然与神交通、亲近神跟敬拜是分不开的，所以与神交通很重要。第五点是很有意思的， Packer 说， Owen 和所有的清教徒都认为，上帝创造人，上帝救赎他的子民，他的创造和他的救赎的目的就是与神交通。好，读到第五点呢，我就仔细讲一讲啊。对清教徒来说，上帝与人的交通是上帝创造的目标，也是上帝救赎的目标。创造和救赎是上帝与人交通的途径。所有的神学，所有的讲道就必须要朝着这个目标，就是让人与神交通。这个是敬虔基督徒生活的核心，这个简直是基督教的定义。所以欧文呢，为这个题目特别写了一本书，就是 On Communion with God、Of Communion with God the Father, Son and Holy Ghost, Each Person Distinctively in Love, Grace and Consolation, Or The Saints' Fellowship with the Father, Son and Holy Spirit, Holy Ghost Unfolded。 你说为什么书名这么长呢？因为当时17世纪不像我们今天，你卖一本书的时候，你的封面可以有很多广告，里面很多的名人给你的推荐，再 拿去杂志，拿去网上做广告，当时没有广告的，所以这个作者本身就要为自己的书做广告。怎么做广告呢？就是把那个书名写得很长很长、啊、这个书名是 Of Communion with God， 论与神交通，与圣父、圣子、圣灵每一个位格交通，在爱里、在恩典里、在安慰里交通，或者说圣徒与圣父、圣灵、圣父、圣子、圣灵的交通、在这本书里面被展开、这么长一个题目。好，这个是他的书名。
这本书1567年发行，1657年发行，1674年重版，再加上Daniel Burgess 他的序。Daniel Burgess 说这本书呢是关于这个伟大的题目的唯一的著作。这句话当然只在某一个程度上是事实，因为欧文在那本书所讲的可以在其他很多清教徒的解说里面找得到，不过没有欧文的书那么的系统化。所以你看他一方面是在讲生命，在讲与神交通，但是他是用一个很系统的方法来表达，而这两方面是不矛盾的。有些人只要灵修，不要听神学讲座，正统的神学讲座，他是用正统的神学架构来讲我们与神最亲密的关系。其中一个内容丰富的清教徒的著作一本，另外一本是 Thomas Goodwin The Object and Acts of Justifying Faith，使人称义的信心，他的对象和这个信心所活出来心中的行动是什么。 Thomas Goodwin 和欧文一样是一位独立教会 Independency 的牧师，在1650年代，他是欧文在牛津大学的同事，当时牛津大学的副校长就是欧文，所以他们两位都常常在那边讲道的。其他有关的著作包括多位清教徒对雅歌旧约的雅歌的注释 Richard SippsCollins Durham 其他，还有清教徒对 Walking with God 与神同行的著作。上帝在永恒里三一真神已经立了约，定了一个计划，要创造人，要人堕落之后要拯救他的选民。整个的计划的核心就是上帝要拣选一批他的选民来与他有亲密的交通。从清教徒好，现在来看约翰·欧文他论与上帝的交通。我先列出几点。第一，与神交通是神与人的相互的关系。 Communion with God is a relationship of mutual interchange between God and man， 是双向的。第二，与神交通是上帝主动设立的关系，上帝主动，能力也来自上帝，所以一方面是双向，一方面不是平等啊。上帝是主，我们圣徒是他的仆人。第三，基督徒在与神交通这个关系上，从圣父领受爱，又回应他的爱；从圣子领受爱，又回应他的爱；从圣灵领受爱，又回应他的爱。那这个是欧文最特别的一个地方。第四，与神的交通呢，是神与人一个积极的一个友谊的关系，一个 friendship， 这个是第四。第五，在基督里与神的交通特别是基督徒呢，是在圣餐桌前经历到这个交通，特别是圣餐呢，是基督徒与神交通的一个上帝所设立的一个途径。好，第一，与神交通是神与人相互的观念的关系，这个是新约圣经 koinonia 团契或者 fellowship 这个字所表达的观念。一般来说 koinonia 是指两方面或者多方面共同在某些事情上有份，积极的分享，其中有给也有受。Communion consists in giving and receiving， 交通有给有领受，这种的关系很自然就暗示着有一个先存的关系。因此欧文对神与人的 koinonia 交通的定义是，我们与神的交通 communion 包括他向我们相交 communication， 我们回应他，做出他所要求和悦纳的事，这都来自我们在基督里与基督一切的连结 union。Our communion with God consists in His communication of Himself to us, with our return unto Him of that which He requires and accepts, flowing from that union which in Jesus Christ we have in Him. 刚才你听到这么长一句话，你听了一个字就够了 ，union。那清教徒的神学是讲 union 与基督联合 ，communion 与三一真神交通。union 与基督联合什么意思呢？这个是罗马书第六章1-4节告诉我们的 union 与基督联合，就是说我们在基督里，神在永恒中在基督里已经拣选了我们，在以弗所书第1章4节，然后呢，基督为我们死2000年前，我们在基督里与他同死，
同埋葬同复活，这个叫 union， 这个不是我们去做的事情，是神为我们在永恒里就预备好，在2000年前就已经成就了，我们在基督里与他联合 union。 因为你跟我凭着真正的信心已经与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复活，因此我们要 communion 与神交通，我们与神交通是因为我们已经在基督里，所以已经在基督里是个已经成就的事实，是已然。 Communion with God 与神交通是一个应然，我们应该如此，当然也是上帝主动的一个关系，这个是整个上帝是我们在基督里与他联合的那个目标，就是我们不断的与他亲近，这个是相互的交通 communication。我特别不翻沟通，不是沟通的意思啊。Communicate 的意思是上帝有什么有些东西要传给我们，什么东西就是他自己，嗯，有非常圣洁属灵的给和受，就是上帝与圣徒之间的往来，他们在和平之约中同行，都是因为耶稣基督宝血设立这个约。所以耶稣基督的死跟复活，他的宝血设立这个约。耶稣说：“这个杯是我血所立的新约。”这个约是做什么呢？就是与我们与神交通。是为了我们与神交通啊！第一是神与人之间的交通，第二是上帝主动设立的。欧文说，与神交通的起点是上帝向我们相交 ，communication to us， 我们对他的回应，做出他所要求的事，这个是基础，都是上帝主动向我们的相交。与上帝的交通是上帝所创始的，他先将他自己赐给我们。 Communion with God is a relationship which God himself creates by giving himself to us， 上帝把他自己给我们。那这个意思不是说我们得了神圣啊，神性，不是的啊，这个意思就是上帝就是把他自己赐给我们，好叫我们与他有最亲密的关系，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够认识他，对他有所回应。我们在恩典之约的课程里面讲过，什么叫做约呢？就是上帝毫无保留的承诺向我们忠诚， God's unreserved oath to fidelity， 上帝承诺他毫无保留的对我们忠诚，就是他把他自己赐给我们，简单的说他爱我们。但是呢，在旧约里面上帝说我爱你很少的，上帝不是用这个方法来讲的，上帝说我做你的上帝，永远做你们的上帝，上帝把他自己给我们，只有这样子我们才能够认识他，悔改，接受耶稣做我们个人的救主，对他有所回应。从狭义来看，我们与神的交通 communing 是我们基督的义务，就是我们必须如此这样做，因为他的恩典已经临到我们了，所以我们必须与他交通。从广义或者更基本的角度来看，上帝与我们的相交 communication， 不论是催逼我们与他相交或者奖赏我们与他交通了，上帝与我们的 communion 是上帝赐给我们的一个恩赐。再来哈，是恩赐，是责任，是已然，是应然， grace and duty。我们整个基督徒的生命，整个与神的关系是完全神的恩典才有这个可能的，但是是我们的应然，我们的责任。从这个意义上来说，清教徒对与神交通的看法比我们当代基督徒广阔的多了。我们一般对与神交通这个想法是主观的，是以人为中心的，我们的观念呢，往往限于我们经历到神，在意识上经历到耶稣基督，我们怎么样主动的来亲近上帝啊，抓住啊，摇动神的手等等啊，然后呢，感受到他如何对待我们。再来哈，我们经历到他，感觉到他，主动亲近他，感受到他怎么对待我们。这是我们21世纪的肤浅跟空洞。清教徒对 communion with God 与神的交通的观念是客观的，是以神为中心的。什么叫客观的呢？就是神以恩典临近我们，亲近我们，神赦免我们的罪，神重生我们，神使我们在他里面，在他面前活过来，而在赦免和重生我们之后，又把他自己赐给我们。在这个根基上，赦免重生把自己给我们这个根基上，清教徒才将与神交通
延伸到我们在意识上追寻上帝，尝到他恩典的同在。我举个例，譬如说从加尔文开始，他们写见证啊，在个人的见证呢，你有的时候根本找不到他是哪一天几点钟什么地方信主的。他讲的是神怎么感动我，神怎么使我扎心之罪，神怎么让我挣扎，最后我体会到圣灵的重生等等，他都是这样。神在做什么？神在做什么？自己做什么呢？讲的非常少，少少讲自己，多多讲神的。所以这个就是他们与神交通这个整个的概念，多多讲神，少少讲自己的。清教徒并不是不关心我们在经验上与他神有亲密的关系，不是，他们比我们更关心，可是他们并没有说我要感受到在意识上经历到神与他们那个更广的以神为中心的对神恩典的教义的关注隔离。不是说一方面呢，我要感觉到神，来上神学课程吗？那个神的恩典论啊，那个不很重要。不是的，就是因为恩典的真理，他才有这个可能，有这个能力来经历神。因此清教徒避免了假神秘主义的危险。假神秘主义污染了近代的基督徒的敬虔追求。那有些传道人呢，讲得很神秘的，他自己就好像神话一样，你根本不知道他讲的是什么，总是很奇妙很奥妙。清教徒从来不会做这种事情，从来不会把自己讲的奥妙到像神一样。先讲神，多讲神，然后再说我要追求这位的救主。从清教徒的观点来说，我们与神交通的这个 context 或者是 cause， 就是神有效的赐我们生命的与我们的相交。意思就是说，神先来与我们建立关系，在这个大前提之下，我们来回应神。我们对神的相交必然是上帝与我们相交的一个层面，与上帝交通这个观念包括整个恩典与信心的关系。神采取主动，在每一个阶段神都维持主动的主权道。当代的新正统神学家都是错误的，新正统神学家巴特等等 Karl Barth 等等告诉我们，神在所有人与他的关系上都是一个 active subject， 很好听的主动的主体。中国的那些文化基督徒刘晓峰等等的翻译很多这类的书， God is subject capital S 大草 S， 神是主体，好像新发现一样。欧文跟清教徒老早就知道了。好，所以呢，这个是神主动的，我们再讲是神与人的关系。第二是神主动的，第三基督徒回应圣父圣子圣灵的爱。欧文不断地坚持三位一体的教义是一切基督徒信仰的根基，抛弃这项的教义，一切都徒然了。记得哈，圣父、圣子、圣灵，记得吗？我们在早期基督教教义说过，圣父是神，圣子是神，圣灵是神。圣父是圣子之父，圣子是圣父之子，圣父、圣子永远在永恒里就是父子，圣灵也是的，他们永远每一位都是永恒的。是神，但是三个不同的位格。欧文这样坚持是因为基督徒的救恩是三一真神所成就的，上帝的三个位格在救赎计划里扮演不同的角色，都反映出他们永恒里本质上的关系。圣父差遣圣子，圣子蒙差遣来到这个世界上，他愿意做救赎主，做先知、祭司、君王，做弥赛亚，为他的选民活，为他的选民死，为他们选民复活升天等等。圣灵愿意被圣父圣子差遣来支持圣子，然后呢五旬节之后呢来继续跟施行耶稣基督的救恩等等。圣经启示三位的第一位圣父是主动救赎的那一位，他拣选一群子民要救他们，他差遣圣子，这个是在永恒里就差遣的，不是等到亚当夏娃犯罪在伊甸园上，哎呀怎么办不如我差我的儿子来搞一搞，不是的，在永恒里就计划好的。圣父在永恒里差遣他的圣子要来救赎他的子民，他所计划的救赎完全符合他的本性道。圣经启示的第二位圣子是永恒的 Logos 道，约翰福音第一章在永恒里与圣父有平等的相互的关系。圣经说他是圣父本性的形象，腓立比书第二章第六节反映圣父的
圣父的旨意，他从父而来，为了遵行圣父的旨意啊，这都约翰福音多处提到，就是在十字架上舍命。第三位圣灵，出自圣父与圣子，是执行他们两位旨意的那一位，把圣子所成就的救恩传给、施行给那些被拣选的人。三位的作为，圣父、圣子、圣灵，都成就共同的目标，就是要爱那些不配被爱的人。三位的每一位格都从自己的丰盛中赐下独特的恩赐给选民，因此三个位格都应该被基督徒信奉、承认，做出恰当的回应的。好，我们先一个一个来讲。第一个是圣父，圣父赐给我们特别的恩赐是什么呢？就是爱，就是父亲爱孩子的心和行动。欧文说是白白的、不配得的、永恒的。圣父特别将爱倾倒在圣徒身上，因此圣徒们必须仰望圣父，从他那里有所领受，向他有所回应，因为父喜悦圣徒这样做。请注意，这个爱呢，是圣父爱他的选民，与上帝啊对全人类都很恩慈，赐下阳光雨水不一样，也跟上帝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那个福音的邀请不一样。这个是已经进入到基督里面，圣父对我们的爱。新约圣经特别强调爱是圣父的特性，就是父与我们关系中那个特性。经文有约翰一书多处的，约翰一书四章第八节，跟着前书十三章十四节，约翰三章十六节，约翰十四章二十七节，罗马书五章五节，那里说到圣灵把基督的爱、神的爱加灌在我们心里面，还有提多书二章四节。父跟我们的关系其中一个特点就是父爱，领受圣父的爱的方法乃是信，或者说承认耶稣基督已经来到我们中间，相信、信靠、投靠耶稣基督来到我们中间，不是出于他自己的主动，乃是爱我们的天父赐给我们的恩赐。好，下面呢是欧文的话，我们来看他怎么说的。他说我们的信心不是直接信圣父，乃是借着圣子，这个是事实。圣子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够到父那里去。可是我们要说的，我在这里要说的，欧文说是我们借着耶稣基督能够来到父面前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就能够看见父赐给我们特别的爱。这里两件事，一件是唯独透过耶稣基督我们才来到父那里，第二，当我们有耶稣带我们到父那里的时候呢，他就作为我们的爱我们的父。这个是借着信心进入到基督里。我们借着耶稣基督能够到父面前的时候，我们就能够看见父赐给我们特别的爱。我们的信心，我们的信就是回应天父的爱。我的意思是说，欧文说，我们就因此注视这个爱，信这个爱，领受这个爱，这个爱是父里的爱，爱里的一切和爱的 果效都透过基督领导我们。虽然我们看不见太阳，只看见太阳的一些的光线，可是我们还是可以透过光线看到太阳，它是光的来源，是我们扶苏的虽然是溪水，但是我们透过溪水能够被带到泉源那里。圣父的爱是太阳，耶稣基督是光线，圣父的爱是泉源，耶稣基督是溪水。可是我们的扶苏都是在基督里，我们借着基督在基督里能够来到泉源，能够来到永光的太阳，就是来到父的爱那里。所以我们到了基督那里，其实就领受圣父的爱的。信徒们，让我们在世上，在这个事情上努力操练，必在上帝同行这件事情上有显著的属灵的进步的。我们的灵魂借着信靠耶稣基督被带到父的怀中，进到赐人力量的信念，进到属灵的悟性，体会到父的爱，在爱里我们找到爱的安息。我承认这些好像 很正式的神学的一句一句呢，我们是比较难消化的。不过呢，我这样说好了，在今天二十一世纪，这个信息呢是特别对我们有帮助的。世俗的心理学都喜欢讲原生家庭，哎呦，给你挖一挖，你的父亲母亲怎么伤害你啦？然后呢，你要想象耶稣现在在你的面前，丰盛地为你祷告等等，这些都是，世俗心理学
再加上新纪元的邪教的这个催眠来治疗人。事实上，耶稣基督就是带我们到那位爱我们的天父那里去。我这样做个应用哈，既然我们有圣父爱我们，因为耶稣基督为我们死，为我们复活，你信他，你就有一位全然爱你的天父。因此，我做个应用好吗？因此，你要为你地上的父亲，那位你的亲生的父亲感谢神。不要搞原生家庭，不要听那些乱七八糟的教牧辅导怎么挖原生家庭了等等，这个都是从弗洛伊德二手货、三手货，现在已经弗洛伊德的理论心理学都不要了，世俗都不要，现在基督徒捡起来大行其道。不是的，你为你的父亲感谢神，为什么？因为你有天上一位天父，你为你的亲生的父亲母亲感恩。好，这个是我自己个人的应用。好，继续读下去。那我们要怎么样来回应父神的爱呢？我们要以爱回报他的爱。欧文说，我们要特别在父里喜悦亲近父，因为他在我们的灵魂里大能的显明他的爱。我们对他应有的爱包括，我先读英文， rest, delight, reverence, obedience in combination together。 我们要在他里面安息，我们要因父而喜悦，我们要向他敬虔，我们要顺服他，制成一个整体。我们要在他里面安息。我觉得这个特别是中华文化一个的缺点，日本文化是不是更为甚者各位可以有心你自己就可以想一想所以呢，因为我们往往呢没有这种透过耶稣基督经历到父爱，你明白天父这样爱我们的，不是在讲阳光雨水那种的一般的爱，也不是讲福音的邀请，是讲我们称义作为神的儿女被他收养的 adoption 我们是垃圾桶捡回的孤儿，进而住在皇宫里，做的天上的君王的孩子们。这个爱呢，就应该给我们安息。我们做基督徒往往主日早上到晚上，早上到下午，紧紧张张的来，紧紧张张的回去，不是空空的来，满满的回去或者是紧紧张张的来，安息的回去。我们要学习在父里面有安息。你永远不会做得够的，你永远做得不够好的。耶稣做得够，耶稣做得好，好像你享受天父，不是无条件，是毫无保留的爱，安息喜悦，但是同时要有敬虔，要顺服。好，父爱我们，那这个题目是需要更多的默想思考，可能做一个约翰一书的自己的好好的查经好，第二，圣旨。圣子耶稣基督赐给我们特别的礼物是什么呢？是恩典，白白的恩惠传给我们，加上从恩典流出的一切的属灵好处，一切的恩典都在圣子里，人领受他就领受到他里面的恩典。我这里解释一下，在基督里就等于在恩典之约里，就等于在律法与福音里，这个清教徒的理解 in Christ 就是 in the covenant of grace，就是 in the law and gospel。 那这个在基督里，在恩典之约里，你有什么呢？那我先列一下最基本的，第一，称义 justification， 因信称义；第二，成圣；接下来呢，还有做神的儿女，神永远的保守 adoption perseverance， 再下来是什么呢？是喜乐、平安、安息、盼望他的同在等等。所以最主要你不是先求喜乐平安，因为这些都是在困难中的喜乐、忧伤的喜乐、大风浪的平安、在绝望中的盼望。最重要在基督里是因信称义、罪的赦免、做神的儿子，然后呢成圣。总之呢，一切的恩典都是在基督里的。这恩典这个词呢不单是指神爱我们不配的罪人来救我们，恩典这个字是指All the blessings 在基督里的一切的福分。当然这个恩典这个字还有第三个用途，就是当我们生活结出果子的我们的 All the different graces 圣灵使我们结出的果子。那你看欧文怎么说，究竟在基督里有什么，耶稣对你是什么，耶稣对你怎么一个救主。欧文这样说，人在关乎神的事情上有任何的缺乏，基督都是他的供应。人死了吗？
基督是生命。人软弱吗？基督是神的能力，神的智慧。你压在负罪感、罪疚感上吗？基督是完全 你完全的公义。很多可怜的人感觉到自己的需要，却不知道谁能够满足他的需要。是的，不论是生命、亮光、能力、喜乐，都在基督里。所以你缺乏什么，你求什么。当然你要知道，你缺乏的是从神的眼光来看，是缺乏信心呢，缺乏智慧呢，缺乏平安呢等等，你求。当保罗提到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的时候，他心目中就是这些，就是牧师祝福最后那个祝福呢，愿我主耶稣的恩惠，这是讲什么？就讲这些咯，能力、智慧、亮光等等。约翰提到基督的丰富恩上加恩，约翰一章十六节的时候也是指这些。基督的恩典就是基督与他的子民的夫妇之间的关系，夫妻在房间里的关系。我们借着信领受基督的爱，什么意思呢？全心的接受、拥抱 embrace， 这个就是接受，接受主耶稣，顺服主耶稣，做我们的主宰和救主，住在主耶稣里面，我们的灵魂顺服他，由他永远的来掌管我们。灵魂就是我们愿意按照基督的条件来接受他，说主啊，我现在愿意接受你。这个不是在讲觉知信主哈，这个是不断的。我现在愿意接受你，让你 我愿意接受你，让你用你的方法来拯救我。这里也不是在讲第一次觉知 那种的，拯救是包含整个人，整个一生的成圣。我再读一次，主啊，我现在愿意接受你，让你用你的方法来救我，完全靠着恩典。虽然我宁愿按照我自己的想法行事，可是我现在完全降服在你的面前，让你的灵掌管我，因为在你里面我才有公义能力，在你里面我被称义，你是我唯一可夸的荣耀。要这样向耶稣基督讲，这样子基督徒的灵魂呢，与基督就能够维持交通的关系。信徒必须在这件事情上常常的操练。什么？我再讲一次啊，主啊，求你用你的方法来救我，我宁愿用我自己的方法行事，我现在降服在你面前，让求你让你的灵来掌管我，因为你才是我的公义。我永远做得不够好，永远做得不够，你为我做得够，你为我过了无罪的一生，你赚的我的公义，你就是我的公义。我永远是软弱的，你是我的能力，求你做我的能力，掌管的能力。我永远是无知的，求你赐给我智慧。这样子呢，我们才能够与基督维持那个亲密的关系。这个是圣子耶稣基督，我们与他最美的交通，让我们接受他，领受他一切的荣美，领受他要赐给我们一切。常常思想信心的事，常常比较耶稣基督和我们这个灵魂所爱的其他，就是罪、世界、靠律法称义等等，要喜爱基督胜过一切，得到他，把一切看为其他一切看为粪土和损失，腓立比书三章八到九节。这样我们就不会失去与他甜蜜的交通，生命得到复苏。你会说这些我都听过了。是的，你知道吗？那些 你读的那些十九世纪的灵修书籍都是引用这种清教徒讲的话，这个是我们的老祖宗，我们一般读到的是中间的那一段所以你说 我说吗？你听到老生常谈的时候，你就知道根源是来自加尔文跟清教徒。我们应该如何回应耶稣基督对我们这种的丈夫的对妻子的、新郎对新娘的爱呢？我们必须维持婚姻的忠贞，我们必须拒绝靠其他的对象来被上帝接纳，我们必须珍贵他的圣灵等一下必须拒绝靠其他的方法或者对象来被上帝接纳。我们今天福音派最常犯的错误就是我怎么样上帝怎么才会爱我呢？我就多侍奉一些，忙一些，在人面前表现好一点，升级，从小组 副组长到小组正组长，到大组的副组长，到大组升级嘛，你就上帝就 多爱你。不是的，我们要拒绝靠其他的对象来被上帝接纳。参考一本书，亲爱的别把上帝缩小了，When people are big and God is small， 那本书我写了一个比较不太短的序言你自己去读。我们必须要珍贵他的灵，圣灵是基督差遣的，
为了我们永远的好处，我们必须维持纯正的敬拜，按照圣经的模样来敬拜神。因此我们必须每天在他面前顺服，他要做我们的恩主。我们应当每天在他面前喜乐，因为认识他，因为认识他是使我们脱离罪的完全的救主。我们要每天把当天的罪和软弱带到他十字架面前，当然要求他赦免，然后领受这个赦免，这个是每天要做的。我不知道有别的方法来维持与神的和睦。我们要每天仰望基督，在他面前等候，仰望等候他赐下圣灵，再次洁净我们的心，在我们生命中成就圣洁。圣洁按照新教徒的方法看法，必须靠信心的操练而得到。同样的，没有信心也不可能有能力抵挡罪。圣徒们呢，这欧文说，圣徒们仰望耶稣基督唯一赐下圣灵和一切成圣的恩典那一位，他仰望耶稣基督，就是那一位赐给我们圣灵的耶稣基督。我这里打一个叉，很多时候我们说主耶稣啊，主耶稣啊，神啊，神啊，没有经大脑的，我们可以主耶稣啊，就是你赐下圣灵，我这完备的救主，我的奇妙的救主耶稣基督，你是赐圣灵那一位，我需要你，我来亲近你。圣父啊，我的天上的父亲啊，我为你的儿子的死跟复活感谢你，明白吗？我们要向父祷告，向子祷告，向灵祷告，然后他们之间的关系在我们赞美里面要表达出来。我们要仰望耶稣基督，因为他是唯一赐给我们圣灵成就成圣的那一位救主。耶稣基督把他的血洒在我们的心灵中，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成就他所我们所渴望的圣洁。你跟我永远做得不够好，耶稣基督成就这个圣洁。他们就是基督徒，在这种的状况中仰望耶稣，信心是这样注视基督，期待他为这些目标，就是圣洁，倾倒圣灵，浇灌圣灵给我们。除了信以外，再加上要抓住神的应许，这样子灵魂就在恩典的一切上有份。这就是他们与基督的交通，这就是信心的生活导致恩典和圣洁。操练这些事的灵魂是有福的。这里在讲什么？我们要信耶稣，我们要接受他做我们的救主。你说我什么？这个是布道会讲的事。你再来一次哈。什么叫接受耶稣基督？圣父已经安排差遣圣子来，他2000年前已经为你死，为你复活，差遣圣灵到你的心中重生你。我们要每天的接受，听起来很简单，事实上没有这么简单。为什么？因为我们很复杂，我们的信心很软弱，我们宁愿做别的，我们宁愿哇哇讲一大堆祷告的话，而不是耶稣基督。我也不太想说求你进到我心中，因为他本来就在我们心中，透过圣灵说我愿意你做我的救主，我愿意你成为我的光，我的智慧，我的能力，你就是我的光，我的能力，我的智慧，感谢你，我再次的接受你，我再次的抓住你，亲近你，我再次相信唯有你是我能力，智慧，亮光等等的来源。我不够，我承认我的信心很软弱，我又犯罪了，我又跌倒了，我又糟糕了，广东话我又衰着了，我又糟糕了。耶稣基督，你是我的救主。所以我们做辅导的时候，有弟兄姐妹他又软弱了，又犯罪了，我们唯一的盼望是说，耶稣基督的宝血是够你用的，你再回到他面前，再一次的信他，抓住他。好，再来，我们信他，接受他。信他的意思是，譬如说我们还没有讲到圣餐，这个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信他的应许，他一切的应许是够我们用来成圣的。所以在欧文之前呢，老早期的清教徒 William Perkins 他说 What is faith? 信心是什么？ FaithIs the applying of Christ and all of His benefits. 信心就是支取领受耶稣基督并他里面一切的好处。And how is this applying done? 怎么样支取的？怎么领受的？ Perkins 说 ，This applying is done through assurance. 这个是透过确据而领受的。你说什么？确据不是一个感受吗？
解释一下什么叫 church assurance。 对 Perkins 来说， 我用三个英文字， That's for me， 这个是为我的。当你读到圣经里面耶稣给你的应许，譬如说哥林多前书第一章三十节，他就是我们的公义、圣洁、智慧和救赎，你说 That's for me， 是的，这个话就是像我讲的，我相信，我领受，我接受。That's for me. This applying is done through assurance. 你怎么样支取，怎么领受耶稣基督和他一切的好处？透过确据，就是透过信心，说是的，这个是给我的，我接受，我愿意，我要，我要，这个是为我的。That's for me. I want it. 主啊，再次的在我心中告诉我，我已经拥有了。Okay?接受耶稣基督，再次再次接受耶稣基督，不是说每一天接受他做我们的救主，不是每天决志信主，不是的，是因为耶稣基督他是恩典之约里一切的一切。我们唱一首诗歌来表达这方面的真理，第三十六首这个是后人了，这个是果汁，很甜的哈。刚才我们讲的是矿泉水，后人写的就像果汁一样甜甜的我们来唱四节三十六，耶稣基督是我的一切。
三节。约翰欧文呢，不单单是讲与神交通的，他很多那本书讲罪，罪的试探怎么样致死罪，所以正面的是讲与圣子、圣父、圣灵交通，反面的要把这个罪打死，这个是不同层面的真理。不，我们这里今天我们讲的是与圣父、圣子、圣灵的交通。圣灵是那位安慰我们那一位啊，而安慰。就是心中的能力和鼓励、确据与喜乐，都是圣灵赐给我们的特别的恩赐。请注意，安慰这个字呢 ，Jay Packer 他说，安慰不是你做按摩吃觉得软软的，说不是的，安慰是 comfortare with strength， 得到能力。圣灵怎么样赐给我们安慰呢？它使我们认识神在基督里对我们的爱，和认识我们在上帝救恩里面所得的份。啊，圣灵把神的爱。基督的爱和我们在救恩里面得到的什么份呢？称义，成圣做神的儿女。圣灵啊，让我们想起啊，耶稣基督所讲的一些的话啊。圣灵使我们在他的救恩里面有份。圣灵的工作是作为我们的安慰师，意思就是说，下面是欧文的话。欧文说，他使我们记起基督的应许，使我们在心中荣耀基督。记得基督的应许，我们就要归荣耀给基督，使上帝的爱充满我们的心，与我们见证，就是圣灵啊，与我们见证我们在神面前属灵的地位与状态，就是做神的儿子了。他是我们的产业的确据，就圣灵呢，神已经给我们住在我们里面，给我们确据知道我们是必得永生产业的神的儿子。他以安慰，好像油一样膏我们。证实我们是上帝所收养的儿子。为什么说儿子？因为罗马帝国的时候只有儿子才能够得产业的，是后世。他在我们的祷告中与我们同在，他就这就是信心的智慧。信心找到安慰者，在这世上与安慰者相遇。不要忽略圣灵是这一切的来源，不忽略他要求我们所做出的回应，这样这些事的甜蜜就不会淡化。就是说我们要记得是圣灵将基督的爱，我们称义神的儿子这个身份，不断地刻在我们心板上，使我们确确实实地经历到。你说为什么要讲这么多？因为我们会忘记，因为我们会走偏路啊。用广东话说，我们会花心，我们的心不专。所以圣灵一次一次，你记得吗？是天上的君王收养你，从垃圾桶那里捡回来做他的儿子的。现在能力、安慰、盼望。给你，你祷告没有能力，圣灵说我为你祷告。那我们应该如何回应圣灵安稳的工作呢？我们必须要谨慎，不要因为犯罪而使圣灵担忧，以弗所四章三十节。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不要抵挡拦阻他的善工，帖前五章十九节。不要抵挡他的话语，抵挡他的话就圣经，就等于抵挡他啊。使徒行传七章五十一，乃是要常常感谢他，向他求，求他不断赐给我们平安良善。那向圣灵祷告没有错的，不过你要记得知道 圣灵是做什么的，他在给我们这个救恩的确据，他是我们的凭据或者支啊，就是说上帝给我们的首期款定金啊 ，down payment deposit， 什么 deposit？ 天上荣耀，将来那个荣耀的 deposit。所以圣灵要给你认识到、体验到耶稣基督的爱，一切的救恩的荣耀。所以我们要知道圣灵是做这些工作，我们就回应感恩，向他求这些。结论，这就是我们经常与三位一体神交通的模样，借着默想、祷告和过一个有纪律的生活。我们
必须不断的思念三位一体每一位向我们所施之恩，每一位向我们身上所做的功，我们必须对每一位做出适当的回应，就是爱和顺服的回应，这样我们就能够维持与神的交通的丰盛。 Thomas Goodwin 与欧文同时在牛津大学教书讲到的那位也讲到类似的概念，不过呢没有欧文用词那么的精辟，这里是 Jay Packer 讲的哈，不过呢比较从心中来赞叹。有一位学者 James Moffat 称欧文的著作是讲理的灰黑的死水啊。那我先解释一下欧文的句子为什么这么长呢，因为他是学拉丁文的修辞的，拉丁文就是 Cicero Seneca 那些罗马帝国的时期呢，所以他们的句子呢 跟保罗书信一样那么长啊。他讲话就是这样讲的啊，欧文他从小比别人聪明的多，读的书比别人多，所以他讲话就像拉丁文，不像英国人啊。不过呢，那现在你们来听另外一位清教徒讲同样的事。刚才我们听了很多了，圣父、圣子、圣灵，你听另外一个清教徒怎么讲 ？Thomas Goodwin， 我们与三一真神交通，也与三位的每一位交通。耶稣基督吩咐你，你要劳苦，要努力认识父、子、圣灵，与父、子、圣灵交通。我们不可以停息，直到三位的每一位向我们显明他的爱，就是确据的爱。有时候人与三位其中一位交通，有时与另外一位，有时与圣父交通，有时与圣子，有时得到圣灵的帮助。有时候心灵被吸引思念父神拣选我们的大爱，有时候我们思念到耶稣基督救赎的爱，有的时候思念到圣灵的爱，他是探究上帝奥秘的事情那一位。圣灵又向我们启示这些的事情，以诸般的忍耐对待我们。因此我们人领受每一个位格的见证，这就是约翰要我们经历的交通。这样这种的确据，不论是论证或者推理而来的对不起，这种的确据不是论证，不是逻辑推理来的确据，不是说哦，既然一位爱我，另外就必定爱我咯，不是的，乃是直觉的确据。容许我这样说，我们必须渴慕这种的确据，就是真的经验到圣父爱我，圣子爱我，圣灵爱我，不可停息，直到经历到他，直到三位一体的每一个位格都住在我们心中。不是说他们不住在我们心中，就是说你经历到每一位真的活活的住在你的心中，好像我们坐在他们中间，他们向我们显明他们的爱。这就是耶稣就应许给我们在今生能够尝到的最高的喜乐所以首先我们要明白每一个位格是做什么的，求信抓住他。好，我们讲到第三点了，与三位一体每一个位格的交通。第四，与神的交通呢，是上帝与人积极的前瞻性的友谊。巴克说，与神交通的意思就是说，行事为人就像一位神的朋友，他称你为他的朋友。 Thomas Goodwin 他思想到耶稣基督的爱说，当我们堕在罪中的时候，与上帝为敌的时候，他为我们死，使我们再一次做他的朋友。虽然上帝大可以用更低的代价创造一些新的朋友， Goodwin 论述到友谊，说友谊不是达到某些目的的手段，而是这个目标本身。在真正的友谊呢，与朋友培养感情就是友谊本身的目的。 Thomas Goodwin 这样说，他说彼此的交通就是友谊的灵魂，就是友谊的那个精髓，那个灵魂就是彼此的交通，与朋友亲密， A familiar converse， 有最大的甜蜜的。因此除了每天向上帝的敬拜，这是你的义务以外，花多一点时间到他的面前，目的就是与他交通，这是真正友谊的实践。因为朋友是常常彼此拜访见面的，这些交往越是自发，越不因为什么紧急的事，就越能表达友谊，培养友谊， more friendly。 有时候我们会这样来质问我们的朋友，你是因为有事情来找我吗？还是为了来看我而找我的？你来到上帝面前的时候，要告诉他你多么的爱他，你要用功的常常这样向他表达，没有任何事能更加打动朋友的心。清教徒也讲这些的欧文的文笔比较理性，没有那么亲切，但他讲的是同一件事。他思念到耶稣基督在圣徒心中是多么的甜蜜，给我们这样的确据。他说，
他的心在我们里面喜乐，没有忧伤。我们活着的每一天都是结婚的大日子，就是上帝耶稣基督愿意以我们为他的喜乐的。与圣徒交通是他从永恒的喜乐，他对待他们圣徒们如朋友，如同心中亲密的朋友，他为着他们而喜乐。耶稣基督向他们倾诉一切有关他的事。另一方面，圣徒们也以基督为他们的喜乐，基督是他们的喜乐，他们的冠冕，他们的生命，他们的灵粮，他们的健康，他们的力量，是他们所愿望的，他们的公义，他们的救恩，他们的福乐。还有圣徒们坚持与耶稣基督保持雅各书里的那种的夫妻的交通的关系。在这里呢，欧文呢承继了中世纪的 Bernard of Clairvaux 还有其他作者的传统，以雅各作为比喻啊，表达基督与他属灵的新娘的爱。有的时候是教会，有的时候是指个别的信徒。他在分析信徒与耶稣基督的交通的过程中呢，他是诠释了雅各的。Sinclair Ferguson 就是磐石之上的作者，这样归纳了欧文对雅各的解释。雅各精致的表达呢，表达的就是基督徒与基督的爱的体会，借着祷告和赞美与基督交通的果效。雅各将教会说成是基督的新娘，作为一个忠实的新郎，基督不断地去爱他的新娘，不断因他而欢乐。欧文是这样来发挥这个主题的，基督与基督徒就是两位主角，雅各里面的主角。耶路撒冷的女子们呢，代表各种承认信相信主的人，守望者代表教会的牧师长老执事等等的受制的仆人，耶路撒冷城代表有形的教会。有时候雅各指教会与基督的关系，可是主要是表达个人经历主耶稣与主耶稣享受的交通。欧文在其他地方也发挥同样的主题。雅各二章一到七节，基督向基督徒描述他的性格和重要性。基督是沙伦的玫瑰花，谷中的百合花，就是说他在一切的恩典上是无与伦比的，就像玫瑰花是最香艳的，谷中的百合花是最佳美的。是的，玫瑰花来自沙伦肥沃的土壤，那里养着最好的牛羊。这些代表什么？就代表耶稣基督吸引基督徒，我们情不自禁地被他所吸引，信徒享受他的香气，就好像玫瑰花的香气一样。基督像一棵苹果树，雅各二章三节，提供果子作为食物，又提供硬币。基督为我们提供保护硬币。欧文说，从什么硬币呢？从外来的愤怒的硬币，从心中的疲劳的硬币，从败坏的权势得到硬币，从诱惑的烦恼得到硬币，从逼迫的患难得到硬币。在它里面有安宁，有安息，有平稳。基督的信是与上帝亲密的关系，是信，是望，是爱。从一方面来看，上帝在恩典之约里面所赐给我们的应许，不仅仅向我们保证不再有罪孽，上帝更保护我们经历今生的压力，还有将来与他更亲密更喜乐的交通。在那天信心就化为看见了。那刚才呢，巴克说呢，欧文是继承中世纪 Bernard of Clairvaux 那个传统。我看我们的圣诗有没有那首 Bernard of Clairvaux 所写的那首的诗歌，有的，第九十首啊。你看哈，欧文这种的这么理性的神学家呢，与这位 Bernard of Clairvaux 啊，中世纪的一位修道士所讲的是同一码事。 Jesus the very thought of thee， Bernard of Clairvaux， 第九十首，我们唱四节。
从另一方面来看，正如地上的情侣渴慕见面，用五官来经历对方，同样的，圣徒与他的救主的关系也是如此。欧文说，上帝应许我们的天堂就是我们渴慕的天堂，就是他直接在神圣荣耀的光中向我们启示，赐予他在基督里永远的荣耀，和这荣耀他一切的智慧和恩爱的功效，我们又同时完全进入到这一切的果效，就是他的荣耀和他的荣耀一切的智慧和爱等等，又赐给我们的灵魂有能力仰望完全体会这一切的荣耀。信徒有这样的盼望支持他们，甚至不能够也应该正视最后的仇敌，随时预备好面对死亡，这样预备自己的心思意念离开世界然后来到神的面前，这是清教徒属灵观很重要的主题，就预备好怎么死。欧文如何预备他自己面对死亡呢？可以从他1683年8月24号最后的一天在病床上所写的看得出来。那个时候他的朋友一位牧师 William Payne 带来好消息，说他最后的著作 The Glory of Christ 这本书呢，我找人翻译了出版了，叫基督的荣耀，台北改革中出版社出版浓缩版，这本书已经在印行中1683年8月24号。那欧文下面说那段话呢，典型的临死要讲的喜乐的话、盼望的话，都像拉丁文的演讲家。他说，我高兴听到这个消息，可是 Payne 弟兄啊，我一直等候的日子快临到了，我将看见那荣耀，是我以前在世界上没有办法看到的。然后呢，欧文最后一封信8月23号口述的是这样说的，我现在要去我灵魂所爱的那位那里，意思是说去那位以永远的爱爱我的主耶稣那里，这是我一切安慰的依据。巴克说他知道自己快要离开世界，那天结束之前他走了，直到最后一刻，欧文的拉丁文的表达方式仍然是那么的准确，以至差不多最后说的话好像像大众演讲一样，这是很可爱的。但是更重要的是，除了表达的方式以外，我用英文读最后一句话， But I ask you, leaving the stylistic question aside, 不要理他的文笔他的风格， Was there ever a lovelier or sweeter or nobler exit line? 这岂不是最可爱最甜蜜最高贵的离开世界最后一句台词吗？ Exit line 我再读一次，我现在要去我灵魂所爱的那位那里，也就是说去那位以永远的爱爱我那位主耶稣，这是我一切安慰的依据他说 英文是 I am going to him whom my soul has loved, or rather who has loved me with an everlasting love, which is the whole ground of all my consolation。好，我们看下去，第五点，在基督的爱里与上帝的交通呢，特别是在圣餐的座前经历的。清教徒对圣餐典型的看法，不单单是好像我们福音派说纪念主为我们死，不仅仅是这个，不仅仅是认为圣餐的敬拜就是记起基督的死，当然是了，但是不仅仅，而就是说，其实呢是真正在敬拜过程中。真的与主耶稣相交 communion with Christ。 当然清教徒绝对不会相信领圣餐者在圣餐里面领受特殊的救恩，好像天主教一样，不是的不是，也不是说透过这个其他途径得不到的恩典。清教徒会同意苏格兰的 Rob Bruce 说，我们在圣餐里所得到的与我们在上帝的话语所得到的是同一样的恩典，可是在守圣餐的时候呢，信徒的确使用特别的信心，透过这个圣餐这个记号，耶稣基督最伟大的爱就活生生的显现在我们的面前，这样信徒与圣父圣子有特别亲密的交通的。 Richard Baxter 在这方面这样的教导，他说同样的，在基督的身体和血这个圣礼中呢，上帝呼召我们与他有亲密的交通，上帝奇妙的来居尊迁就我们，上帝向我们显现，用代表他儿子的身体跟血的记号来跟我们沟通 交通。在这个记号中，他特别显明特别明显的向信徒启示他的爱和他的良善，接着这个记号基督自己赐给我们
他自己和他约里的恩赐。我读一次英文啊。There, Christ himself with his covenant gifts are all delivered to us. 我们在圣餐里得到什么？我们在圣餐里面 得到谁？得到耶稣基督并他一切的恩典，就是透过 这些他所设立的记号。所以呢，我们改革中说圣餐是上帝恩典之约的记号和印证，就是说他给你再打一颗 图章在你心里，比如说我是 你的上帝，你是属于我的，我永远爱你，永远救你。不仅仅是我们从下而上纪念他，是他从下而上再次说你是属于我的。所以呢，耶稣说要吃我的肉喝我的血，就是他是你的灵粮，他要喂养你。 He feeds you, so you feed on him. 所以我们要让他来喂养我们。上帝在耶稣基督里向人特别的亲近，而耶稣基督在圣灵里特别与人亲近。我们在圣餐里被上帝呼召与他一同坐席，是因为他的邀请，我们在他那里做客。我们纪念他的牺牲，他以自己的肉体和血喂养我们，就是说我们用口领受他的身体与血的代表，以信心接受他的喂养、啊、Jesus feeds you， 耶稣基督喂养我们，是你的信心爱心长大，是你顺服他的心智更坚强等等。在守圣餐的时候，我们公开的严肃的印证和庆祝大同落圣的上帝与他所聘的心腹之间的婚约，再次的举行婚礼啊！上帝招待我们好像他的朋友一样，破费的邀请我们参加大筵席。信徒在地上只有在这个圣礼的筵席里面享受他的主的仁慈，这样子来招待他，他能够亲近主，谦卑的与主亲密。圣餐被称为 communion， 与主的交通，因为主为了我们与基督交通，同时彼此交通而设立这个圣礼的。我们在这里能够经历表达宣扬神的爱的奇妙，因此我们在这里能够听到清楚的呼召，要回报主的爱。上帝与人的爱越深，交通越亲密，我们就越能够在地上经历天上的荣耀。我再解释一次啊，特别在这个圣礼的筵席里面，我们能够享受神的爱，因为上帝设立这个。我们来到圣餐桌前，我们岂不是说主啊，我愿意在今天再一次的来亲近你，遇见你吗？神就是为了这个设立圣餐，来与你相遇，来见你，你来见他。所以我们来亲近主，我们是来见到他，让他来喂养我们的。欧文和 Richard Baxter 并不是在每一件事情上都同意，关于赎罪论称义的基础，好些教会的问题，他们的差距是很大的。但是在圣餐观上呢，欧文跟 Baxter 完全同意。欧文并没有写关于圣餐的特别的书，只有一些讲道的笔录，让我们清楚认识他的圣餐观。最后一篇的讲章的结束表达了欧文的立场，他说，我们可以说在圣餐里我们经历到与基督特殊的交通， a peculiar communion， 是适合这个圣礼的。这种的交通不能在其他的典章，就是我们其他的做法，祷告读经等等，可以经历得到的。我们继续看欧文所讲的，圣餐是纪念性的 commemorative， 因为我们宣告基督的死，是感恩性的 eucharistical， 立约性的 federal， 因为上帝在这里再次肯定他的约，而信徒们再次肯定自己在约里面的责任。所以上帝向我们再次的承诺，我们也在圣餐再次向神承诺，再次奉献，再次委身决志。可是耶稣基督在圣餐怎么样与我们同在呢？欧文相信基督是在特殊的意义上与我们同在，他的同在并不是说身体上与我们同在，耶稣基督透过这个代表，就是饼和杯，透过这个呈现的记号 representation 与我们同在的。呈现 representation 是欧文喜欢用的说法，基督显示他自己是为人的， 他愿意向我们显示他就是为人的罪受苦的，他的牺牲是罪人灵魂的粮食。上帝表明基督，基督的受难，基督的应许，基督与信徒的联合 union、信徒借着信心与基督有份，这一切都呈现基督。就是说正如 我解释一下，就正如我们可以吃这个饼吞下去，喝这个杯能够吞下去，基督就这么的活生生的
是我们的救主，再一次的向我们保证他救我们到底，爱我们到底，他是我们的灵粮，是我们的生命的粮。这个饼 represent 呈现显明耶稣基督，就是好像你能够吃下去一样，那么的真，耶稣就是对你这么的真。圣公会说，他的公导说receive it as the body and blood of Christ， 就好像你领受他的身体跟血一样。不，饼不是基督的身体，杯里的酒，葡萄酒不是基督的血，但就好像 as 这样领受。基督也在圣餐里被显明 exhibited。欧文要强调的是，基督自己显明他自己，不是圣父显呈现基督，不是圣灵呈现基督，要我们相信他。现在是耶稣基督他自己显明他自己，因此圣餐是一个 peculiar ordinance， 一个特殊的圣灵，因为在这里基督他自我显现自己，是我们的先知，我们的祭司，我们的君王。欧文说，被显示的是他自己，加上他作为中保为我们舍命，这一些事情对我们的好处，就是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复活为我们称义成圣，这一切耶稣基督活生生的向我们显现。耶稣借着这个记号与我们同在，上帝已经透过基督的宝血与我们立约了，宝血是约的印证。欧文说，他来在圣餐的施行的时候用他自己的血为约做印证，因此巴克说，与圣餐，在圣餐的时候与基督交通的意思就包含这些，承认他，就是借着自己的他就承认他，借着他自己的牺牲使人和好，那位基督以他的大能与我们同在， His presence in power。 我们虔诚守圣餐的时候有把握相信耶稣基督来到我们中间，向我们每一位保证他救赎的爱，以致我们以上帝的朋友的身份在他的 餐桌上坐席，他与我们之间再没有敌意。我们要这样准备自己领受圣餐，有默想罪的罪孽、上帝的圣洁和在基督里的救恩，要自我省察，就是悔改的灵，加上信心，加上心灵的祈求，期待上帝会守住他的应许，照我们心中的愿望来与我们相遇。这样我们就把握期待与我们心爱的主有一次活泼的相遇，给我们带来比以前更大的平安，更大的喜乐，感谢的爱，谦卑的爱慕，因为基督必不使那些透过正确的方法使用这些恩具的来寻求他的人会失望的。好，我再说一次，这个圣餐呢，与洗礼一样，是圣礼，是恩典之约的一个记号和印证 ，sign and seal of the covenant， 就是上帝向你再次保证，一次一次的保证，永远爱你，永远救你。好，下面呢，我们来做一些的结论，巴克做一些结论。我们在这里结束我们对清教徒牧师王欧文的神学与属灵观的架构的介绍。在每一个主题上，欧文都是众清教徒的代言人，他与其他清教徒的差异只是因为在重量和智慧上他都出人头地的。欧文所解释的是清教徒共同的信念，所以我们下面做的归纳指不仅仅是指欧文，也是整个清教徒的传统而言。对于清教徒的基督教信仰有所认识的人都会知道，清教徒的信仰是充满着活力的，绝对不是懦弱的，是充满着深度，这恰恰是当代福音派信仰所缺乏的。这是因为清教徒的信仰是注重经历的信仰，It's heart work， 就心灵要操练的一种的信仰。基督徒清教徒不断的操练寻求神的面，这都是我们今天的信仰所缺少的。清教徒是大人，我们是孩子，就是因为他们比我们敬虔的多。在这里我们值得在他们与我们的对照上考虑几方面的不同的地方。第一， communion with God is a great thing， 对清教徒来说与上帝交通是人生的大事，对清教徒来说与神的交通是一件伟大的事，而相对来说对我们今天福音派基督徒来说是一件小事。清教徒对上帝交通的关注是我们所缺乏的，我们是如何忽略这些事呢？我们很少提到他。基督徒见面的时候他们谈的无非是关于他们的侍奉、共同的兴趣、他们基督徒的朋友们、教会的光景、神学的问题，很少提到他们每天如何经历神。下面又说很多的这个基督徒的书籍呢、杂志等等都是这样子所以他们对神的与神的交通是一件大事。
清教徒们从来不厌倦感到敬虔与惊讶，因为自己有这个特权在平安里面与神的朋友的身份来与神亲近，从来不会觉得奇异恩典不再奇异了。最欧文说，罪人可以与神交通，那位完全圣洁的神是令人惊讶的安排。清教徒心里面一次一次的赞叹上帝令人惊奇的恩典，对他们来说这个是世界上最奇妙的事。可今天我们虽然会唱奇异恩典，可能我们喜欢那个美国调啊，却没有好像清教徒不像他们觉得恩典是那么的奇妙啊。我们不会因为圣洁的创造主让罪人他跟前而觉得惊讶，我们会觉得这个是理所当然的啊，上帝会饶恕我的，他是该这样做的吗？啊，上帝就是爱嘛，对不对？二啊，这个二很重要。因为清教徒的敬虔是以神为中心的，所以是自然的 unselfconscious， 不是装作的。清教徒的敬虔的经历 experiential piety 是自然的，没有什么装作，就是因为他们的敬虔是多么的以神为中心，所以呢没有什么假装。而我们的属灵生活往往是人为的 artificial 傲慢的，因为我们在属灵的事情上太以自己为中心了，我们的兴趣是在属灵经验这个感觉本身，因此我们关心人如何追求上帝，如何如何如何。清教徒所关心的是神啊，是人所追求的上帝他自己，不是如何，是他自己，而神是如何对待那些他所吸引的人。这个在关注上的差异可以从清教徒的属灵自传或者见证清楚看出。譬如说我们可以比较 Grace Abounding 或者 Richard Baxter 的自传，或者 Brayer Fraser 他们的回忆录与我们今天的传记。当代的属灵自传主角英雄就是作者他自己，他是我们有兴趣要认识，因为我们很八卦，所以这书卖得很好啊，与电影杂志一样，这是我加上去的。上帝只不过是故事中其中一个配角，一个角色而已。作者的主题实在是我哦，还有上帝。清教徒的自传，上帝完全占有中心的地位，作者与读者要认识的主角是上帝，主题是上帝还有我，完全的相反。清教徒的属灵生活记录完全以神为中心，这就是他们的 authenticity， 就是为什么他们这么的真，也使他们有力的向我们今天读者们介绍神。可是当我们把经历上帝经验他作为一种戏剧化夸耀自己的事的时候，那个经历那个感觉本身不论多么的动人一定缺乏深度，肯定缺乏深度，我们甚至乎可以说怀疑他是否真的。第三，清教徒满心在神面前渴慕属灵的真诚和生活上的诚实，他们惧怕在自己里面和在别人里面有什么虚伪，他们谦卑的不信自己，就是因为如此他们常常省察自己，怀疑自己有没有堕落到宗教的装作，只是做给别人看，对上帝的心有没有冷淡，与今天福音派的情况真的是没有的比较。他们一般来说非常的谨慎严肃现实稳定忍耐，在行善上坚守，不断追求心中的圣洁。相对来说今天我们比较粗鲁轻率说笑，注重表面，无知空洞肤浅。欧文对与我在圣公上的同工和学生们 劝导他说，要维持信仰，避免虚妄愚拙的方法乃是要勤劳努力的使我们所承认所相信所辩护的真理牢牢地记在心上。欧文这样说实在是我们看见如何效法清教徒，我们应该怎么行才使自己有与上帝有优质的关系。我们来听欧文整段的一段的话，最后了当我们的心被我们所相信的教义所塑造的时候，当我们的心中不仅仅充满着字，而是这些事本身住在我们的心中，当我们在我们所辩护的教义上与上帝 有真的交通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就可以靠着神的恩典抵挡一切人的攻击了。
若不是这样的话，我们一切的为真理的争辩都没有价值。我可能会争辩基督是上帝，可是在我心里面没有甜蜜的感动，感到他是我灵魂与我灵魂立约的主，那对我有什么好处呢？我若会用各样的见证和论据来证明基督赎罪满足了上帝的要求，而因为自己不信的缘故，上帝的愤怒藏在自己的身上，自己从来没有经历到上帝在我里面使我成为公义，那样对我又有什么好处呢？我若承认相信上帝以圣灵以他不可抗拒的恩典使罪人归回，就是悔改和信耶稣，而且从来没有经历过自己是如何的无能，在神面前是死的，从来没有意识到自己如何抵挡上帝的律法，这都是我的本性，从来没有经历到上帝服侍我，就重生我，赐我亮光，在我里面成就顺服的果子，这些又对我有什么好处呢？因此让我们不要以为我们因为确信福音